少白与少哥江湖中的四大魔头。第一位，卓青，泰安帝时期的五大奸之首，也是当时的北离皇宫第一高手，主修虚怀功，曾是半步神游玄境的强者。他之所以被称为魔头，是因为他所修的虚怀功阴柔毒辣之极，中招者要么肉身直接化掉，要么被其功力入侵痛苦致死。少歌中萧瑟就是被虚怀功所伤，内力尽废，隐脉受损，还被这种阴柔内力折磨多年，痛苦不堪。第二位，叶鼎之。很多人认为叶鼎之被称作魔头实在太过冤枉，诚然他所求的并非是称霸天下，而是抢回自己的妻子，也不是诚心要作恶，但他却真真正正修炼了很多霸道狠辣的魔功，实实在在吸干了好兄弟百里东军的内力，发起的魔教东征也确确实实荼毒了整个天下，害死了很多人，让很多家庭变得支离破碎。第三位，苏沐雨。暗河背后的三大家族之一苏家的家主，也是暗河最顶尖的刺客之一。他之所以被称为魔头，不光因为他是藏在暗处的杀人王，还是因为他的成名绝技是八剑阵。此阵法注重实战，专为杀人而设。阵法一开，他手中之剑配合那十七根锋利无比的刀丝，便如同绞肉机，杀敌场面极尽血腥残忍，所以他才有了魔头之称。实际上，苏沐雨只是一个专注并且武力强大的刺客，十八剑阵并非他所创，只是他凭残谱复原了这个阵法。后来也是他除掉了大家长苏昌和，并带领暗河走向了正途。即使他参与围攻过李寒一，李寒一也依旧认为他心中存有善意，所以苏沐雨的魔头之名其实名不副实。第四位，严战天。严战天在少歌中动手的机会属实不多，呈现的也是他知恩图报、有情有义的一面。但怒剑仙的魔头名号可不是虚的，他行事霸蛮，从不讲理，杀人只看心情。他自创的怒剑是配合巨剑破军，杀起人来如砍瓜切菜，一般都是一剑两断，十分残忍，所以才有了魔头之称。这四大魔头，卓青阴损，叶鼎之杀孽重，苏沐雨血腥，严战天残忍，但还有一些人虽然没有魔头之称，却也曾杀人无数，比如早期的天外天魔教之流，比如曾经毒杀了一城之人的温虎九，主角百里东军的爷爷百里洛尘曾经坑杀敌国十万大军，因此有了杀神之称。如仙古尘为了挡住破风军，曾用活着的兵士炼制了三千药人，就连天下第一的李长生也曾为了帮助好友萧逸建国，在唐沽关一战杀过万人。